Hello，各位老板，这期视频给大家带来这个二星只选单式玩法，玩的是后二位。我们还是根据这个中银软件的计划追号还有缩水工具来进行做号啊。这个玩法非常稳定啊，教给大家一个非常稳定的玩法。你每天上来打个半个小时，盈利个1800块钱，是很简单的啊。不要把这些想得很复杂，而且这个方法非常稳，非常稳。也不需要大家有很大的仓位去打它。我们废话不多说啊，直接来实战演习。我们计划追号的话，是把这个个数调到4个啊。我们看下期推荐号0456。我们这边打2元模式，然后倍数的话就1倍起投。玩的还是比较小啊，大家也根据自己的仓位来进行合理下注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目前余额的话是41895，看一下这些视频能达到多少。还有一个啊，大家看一下我们这边塑料工具这边是把这边的2给取消掉了，这个是进行一个去重啊，进行一个去重。但是如果出重号的话是属于不中的，比如说出现04呀、56呀，或者说是4546，还有对子00445556，这些都是去重的。如果出现的话是不中的。我们上期的话，我们看一下是没有中啊，没中没关系，我们继续。正常平推过去就好了。这期的话，大家不要加注。第2手平推，第3手的话再去考虑一个加2倍，这样子去玩，是非常合理的。这个玩法是非常合理的。而且这个玩法的总体中奖概率还是蛮高的，不需要大家有太大的仓位去玩的，准备个5到6手是完完全全够用的。也不建议大家去玩那个倍投很高的那种玩法，那种玩法风险还是太高了。我们上期是中啊，看下期推荐号0248，正常平推过去。大家玩这个只要记住一点，第一个不要贪，第二个的话要稳，一定要去稳稳的玩它。我们为什么第一手没中，第2手是去平推呢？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们第2手为什么去平推？因为我们不靠这个加倍去赚这个前面不靠这个加倍去赚钱啊，我们靠的是平推的时候赚钱，不靠这个加倍。比如说我们这期是正常中了这个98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期没中，那我们这期的想法很简单，就是把这期的这个上一期那个不中给它打回来就可以了，不要想着利用加倍去赚钱。我们赚钱的话是赚这个平推的，这样的话是比较稳定的，这个玩法是比较稳定的，这个下注也比较合理。我们上一期的话是没有中，我们继续。这期的话我们还是正常去平推。大家玩这个千万不要心急，千万不要心急。大家不要想着啊，我这期没赚钱，然后这期没中，然后这期投注下去，就算中了也是没赚钱，没有关系。我们玩这个东西一定要保持一个很好的心态，慢慢去玩它。不要想着这期去加倍，加倍的话中了，然后你是盈利个98，我们一定要去稳稳的去玩它。不要想着利用加倍去赚钱，我们加倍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把我们亏的给它打回来就可以了。49中啊，看下期推荐号1457，还是平推啊。有的朋友觉得啊，这都打了4期了，还是1毛钱没赚啊，赚了几块啊，这几块我们就忽略不计。我们玩这个玩法就是一定要稳，一定要稳，慢慢去玩它，不要着急。那么慢就是稳，稳就是快。分文彩不是说赌运气，而是这个概率与数值的博弈。
在这个场子里活得久，永远比赚得快更高级。真正的赢家从来不赌运气，只赌概率。57，我们上期是中啊，我们继续，这个利润不就来了，对不对？1456，我们利润是不是就来了？不要着急啊，玩这个不要着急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纯赚的利润，是98，是吧？我们这个利润放在这里不动，如果说这期没中，我们下期还是去平推。我们的目的很简单，目标也很明确，我们只想靠平推来赚它平推的这个奖金。我们没中的时候，我们只是把这个亏损给它打回来就可以了。我们加倍的目的就是把这个亏损打回来，我们赚钱的目的就是为了这个靠这个平推来，靠这平推来。这玩法非常非常稳定啊！我们下面学员打了1个星期了，每个人都是只要能不去贪，慢慢的去玩，每个人都非常稳定，每天都有稳定的盈利。14我们是出重号了，是没中啊，出重号了。我们看下期推荐号1568，可能说比你玩其他的玩法赚的慢一点，但是肯定会比你玩其他的玩法稳很多很多。赚的稳比赚的多更重要啊！先保住本，再谈利润，这才是长久之计。因为在数字的游戏里没有100%的绝对，一定要追求这个细水长流的稳健，心态稳，路才长。中啊！我们看下期推荐号4678。我们目前盈利的话，还是刚才那一个盈利98，对吧？所以说我们中了这么多手，但是盈利的话还是比较少啊。是盈利了2手，那我们目前盈利的话是200。这手的话是我们把这个亏损的打回来了，这是我们稳定盈利，对吧？这是我们2手的稳定盈利。我们看一下这期开奖号啊。如果你性子比较急，那你就不适合玩这个玩法。又是出重号了，还是比较霉的，还比较倒霉的。没关系，我们继续0278。我们大不了就多打一会儿，多玩一会儿。一定要把自己的资金规划好，合理的去下注。收米不是目的，复利才是王道。每天稳步前行，时间会给你最好的答案。我们看这期的看结果啊，88出对子了，出对子的话是不中的。我们继续看下期推荐号3469。为什么这么玩？就是怕碰到这种情况，就是说出重号呀，还出对子。那我们这一期的话就可以考虑个加倍，是不是我们资金压力很小？是不是我们第3手才加到2倍？哪怕第3手不中，我们第4手才加到4倍，资金压力是非常小的。这种玩法，我们加倍的目的也很简单，就是把我们前几期没中的那个亏损给它打回来就够了。我们赚还是赚那个平推的。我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，52是没中啊，没中关系，我们继续。这期的话，我们加个4倍。
是不是资金压力很小？这是我们第4手才加到了4倍，而且我们还是比较没的情况下，因为已经是连续碰到2次那个重号了。对子也是，对子我们也碰到了，对子对8这个也是碰到了，重号也碰到了，对子也碰到了。我们录这期视频的初心不是为了跟大家说这期视频我们能赚多少，而是跟大家说一定要去合理的下注。这个玩法的精髓在哪里，对不对？一定不能去贪，一定不能去贪。我们是中了，这一期是不是全部打回来了？对，3期我们全部打回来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前面正常盈利的还是在盈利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下期啊，04、01、49。这种玩法是不是很稳？是不是很合理？这种下注，正常1倍去投它，还是1倍去投它？我们赚的就是这个平推的，平推中了，那我们就赚；没有中，我们就继续去平推1手，第3手再去进行加倍，然后把我们前亏损的给它打回来。加倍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为了把我们前几期没中的亏损打回来就够了。可能说玩的时间会稍微长一点。如果说你定个目标要赚1K， 对不对？那你可能说要打别的玩法的话，可能说打个几分钟运气好，打个几分钟，或者说10几分钟就能打。这个玩法的话，你可能要打半个小时或者40分钟。但是这种玩法是非常非常稳定的，非常非常稳定的。我们这期是不是中了？这期中了，那我们就落到口袋里去了。这个已经是到你口袋了。继续看下期推荐号0134。玩法也很简单，是不是？这个玩法很简单。看这个，我们加倍的是把这边的亏损给打回来了，然后赚了几块，几块的话我们就忽略不计啊，忽略不计。这手是把这边亏损打回来了，那这2手是不是你稳定中的，对不对？盈利的话是接近200，然后这手是不是盈利了300？是不是？前面的话我们就不看了，就看这3手我们是不是盈利了，就有300，这300是不是放口袋里了？这期没中没关系，那我们想办法把这期的这个亏损给它打回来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这样是不是很合理？出对子了啊，出对子了，我们继续，还是平推过去就可以，因为它这个赔率还是可以的，有个1:1，像我们打2用模式，然后1倍起投的话，投数是96，盈利的话是98，是有个1:1的，而且还有个2.6块的这个收入，2.6块我们就忽略不计吧，就忽略不计，就当是1:1。我们看下这期开奖号。91中啊，看下期推荐号2569。总体来说，这个中奖概率还是蛮高的，只要你没有连续碰到那个对子跟重号的情况下，中奖概率还是蛮高的。所以说，大家准备个6手这样子去玩它，是完全够用的，还是很稳定的这种玩法。我们玩的是恒盛娱乐这个台子，这个台子还是比较不错的，是一个老台子了，也比较稳。在恒盛玩分文彩的话，玩的就是个透明公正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，没中啊，我们继续。这种玩法、这种投注、这种方法的话，是不是有个1、2期没中，是一点都不慌的，资金压力也比较小，是不是？
玩法其实大家都会，除了那些新手不太懂啊，玩法其实大家都会。要怎么去玩，怎么把这个风险降到最低的去玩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怎么合理的去下注，这些都是比较重要的。还有一个就是要保持一个很好的心态，不要连着2、3期没中，然后你自己心态就崩了，那就不行啊。好，我们又是碰到重号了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看下期36969。我们这期的话就要加一个2倍，目的也很简单，把我们前面2期的这个失利给它打回来就够了。不要考虑想着用这个加倍去赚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啊，07是没中啊，我们继续。这369，这期的话我们加一个4倍，这是我们的第4手，1、2、3、4，第4手的话我们才加到4倍，资金压力是非常小的，而且我们前面该赚的还是在盈利的，只要我们这期把它打回来，把前面几期这个实力给它打回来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再进行一个去平推，这样反复去玩，可能说盈利稍微低一点吧，稍微慢一点吧，但是玩法肯定是非常稳定的，非常稳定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啊，没中啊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2369。这期的话，我们加个8倍，这是我们的1、2、3、4第5手啊，这是第5手，资金压力还是比较小的，资金压力比较小。如果说大家去打1元模式的话，打到这个8倍也才300多啊，也才300多，资金压力是非常小的，而且盈利的话也还是不错的，盈利还是不错的。这期视频的话，我们还是比较没的啊。平常大家自己打的话，应该是很少碰到这个连着4、5手不中的这种情况下，还是比较少见的。但是没有关系啊，既然我们碰到了，正好也给大家说一下，如果碰到这种情况，该怎么去玩，对不对？我们还是中了，是不是全部打回来了？全部打回来，而且有一个小盈利，盈利不高啊，把前面几手打回来了，盈利的话，就几十吧。然后我们前面该盈利的还是在盈利，是不是？这种玩法是非常非常稳定的啊！看下期推荐号1247，非常合理，这种玩法是非常合理的。而且，然后这边要去重的话，也是经过我们团队这个反复验证，来得到的这个结果，就是说这边去重的话是比较合理、比较划算的。如果你这边不去重的话，是多16组，多16组啊，多16组的话，第一个你投注会多很多，然后盈利的话也会少很多。41是不中啊，51我们继续。啊，41是中了，我们是出重号了，还是比较倒霉啊。我们这几期一直在碰到这个重号。5789，继续啊。还有这个中银软件这个计划结果太精准了，太精准也不好啊，因为我们是去重了的，去中了的啊，太精准了，导致我们老是出重号啊，出重号。好，我们看看这期开奖号啊。
这个玩法的话，大家应该也能明白了，然后这个逻辑大家应该也能清楚知道啊。这也是我们这期视频的目的，让大家知道这个玩法的合理性，怎么去合理的下注。我们是中啊，看下期推荐号1789。核心很简单，就是我们赚就是赚这个平推的，然后我们不中的时候呢，第一手是平推过去，第二手的话再考虑一个，第三手的话再考虑一个去加倍。加倍的目的也很简单，就是把我们前期没中的，前面几期没中的给它打回来，保一个那个没中的那一个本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前面该盈利的还是正常在盈利，一定不要去贪。不要想着靠加倍去赚。好，这一期的话是没中啊，我们继续。这是第二手啊，第12手我们还是平推过去。我目前的话还是盈利状态啊，虽然说盈利不是很多。我这期视频目的也很简单，也不是说给大家证明一下这期视频到底能打的赚多少啊，主要是把这个玩法推荐给大家。然后这期视频的话，个人感觉还是比较没吧，比我平常我自己玩的时候要没很多。然后我们这边投注也比较小，说盈利的话也是比较低啊。这个玩法主要还是把这个玩法教给大家。我们看一下这期开奖号啊。我们先保住本，再谈利润，这才是长久之计。中啊，看下期推荐号2567。至于这个中奖概率什么的，这个要大家亲自来体验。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加我们左下角那个联系方式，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问我。哪怕你是一个新手小白不会玩，也有导师1对1的来免费教你，免费带你啊。我们的出发点和目标都是一致的。我们看看这期开奖号，出对子了，还是比较没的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我基本上老是碰到对子，还有这个重号什么的，经常碰到啊。1268，我们正常去平推。这一期还是比较没的。相信大家玩的时候肯定比我这个运气好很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期开奖号啊。这种玩法是很合理的，投注也是比较合理，基本上能保证一个稳定盈利，我们中啊。我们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啊，我们这个视频的时间也不能太长了。然后玩法的话，大概就是这么一个玩法，也不是说给大家证明这期视频能赚多少，反正我们是有一个盈利，我们应该是盈利个几百吧。我们应该是418开始打的，我们目前的话是422啊，盈利的话是400吧，盈利还是比较低啊，我们投注也比较低，然后也是连了几期没中，我们也是打回来了，耽误了一点时间，但是我们这个视频的时间不能太长了，这期视频的话就先到这里了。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加我们左下角那个联系方式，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问我们。我们这期视频先到这里。